女朋友很节俭，每一分钱都得花在刀刃上。家里牙膏挤不出来了，不舍得换，得剪开继续用。这样挖着用不行吗？这里面有很多。每次我想出去吃饭的时候，他都会阻止我。我要吃辣鸡了。看着就贵，咱自己做不行，又在山美金。人新开的店有优惠，再优惠也没有我做的便宜。换衣服，买菜走。非得买食材回来自己做，不管有多热，都不舍得开。怎么不开空调啊？就我自己在家，空调没电了。不是，没你这样省，你热坏中暑怎么办？对，不是啊。快擦，去别弄了。我很不理解，明明又不是很缺钱，为什么对自己这么苛刻呢？直到有天我看见他在算账，我才明白了他为什么整天拿计算机算啥呢？你看，刚才给你转那笔钱，你哪这么多钱啊？当然是攒出来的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离买房更进一步了。到时候咱一定能在客厅买一个大空调。你之前不是说要买房吗？我突然想起来，之前和他提到过想要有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，这样将来结婚才更有底气。没想到他就期待了心里，并开始帮我攒钱。他这么努力的想帮我完成理想，我又怎么忍心让他过得这么辛苦？哎，热死了，开空调。开空调其实没那么热，你洗个澡就行。就是他的节俭，才让我感受到了菜市场的烟火气。牙膏还能这么用，空调能有这么多的讲究，生活中到处都充满了小确幸。是的，爱一个人不仅是陪他享受生活的甜，更是和他一起感受生活中的苦。能有一个懂你并且帮你分担压力的人，才是最大的幸福。为什么女朋友是我最好的朋友？因为她真的是没有血缘关系而对我最好的人。在她面前，我不用伪装自己，可以肆无忌惮的做自己。生病了也不用一个人扛着，永远都有她在身边悉心照料。你在聊天？没事，小病。你别逞强，好好休息。就算被他发现了我藏私房钱，他也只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当什么都没发生，满足我那一己私欲。他能接受我所有情绪，会在我最低潮沮丧的时刻安慰我，开导我，给予我力量和勇气。我俩都比较懒，不愿意做家务，但他不会逼我去做，而是用聪明的办法去解决。朋友在一起时，总要考虑他们的想法，而女朋友就不用。我想吃什么，她就会陪我吃什么；我想去哪，她就会陪我去哪。她不会嫌弃我，哪怕我没刮胡子、没洗头，她也会目不转睛地盯着我，看我是最帅的。看我干嘛呀？我觉得今天很帅啊。别看了，我都没洗胡子，没把哪帅了。你不知道，这样才没味儿。最后我想说，如果你也遇到了一个满眼都是你的女孩子，那你一定不要弄丢她。因为他真的很爱你。又喝这么多酒，为什么又喝这么多酒啊？没办法，还要好难受。你又不能喝，你还知道难受，你这样我心疼啊！下次过了，我保证下次过了。我怎么下一个发生？哎，我包。看吧，我再晚来一会儿，你就得临路上。这都多少次了？我不会开车，我光接你都练会了。知道，早日刚刚他们说啊，谁女朋友丑就不用喝。我不服，我不可能不喝，我全干了。我女朋友最强，谁都行。你认识的？哎，真幸福，在这里都安静。来，我收到，安全带，安全。哎，插错了，插左边了。谢谢。我的妈！说你这石头脸，我搬不动了，你是不是又喘了？不可能啊，我很轻。不客气，拿我这边客气。这是啥呀？手办，这是礼物。手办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这是什么手办？只不过还有一个。哎，高铁侠，你什么时候买的？奇怪，我是不是喝多了？我怎么这么头晕啊？上头，你帮我，快，你给我一把，给你一把把这干嘛呀？恋爱就要把爱挂在嘴边吗？那天在家里，他突然这样问我。哎，你说爱要不要说出口啊？不一定吧？你怎么想的？我觉得爱肯定要让人说出来啊。他喜欢表达爱意，经常会把爱放在嘴边。让我想喝这个，爱你，好。小点声啊，这么多人呢。我则是不同，从小的教育让我有些羞于把爱说出口。刚说你就包了。这个，
好好吃啊。除了好吃还有呢？下次还吃。我时常担心他会不会因此而不满，毕竟他是一个喜欢把爱放到嘴边的人，所以我也开始慢慢试着把爱表达出来。那个这2年辛苦了，做了这么多，我送我新衣服的时候，我也会表达。别玩满了。对啊。你怎么知道我想要新衣服了？我很喜欢，我觉得你对我特别好，我很喜欢你，谢谢你。停！我知道你想表达爱，但是每个人的表达方式不同，你说不出来不代表不爱我，你就怎么说怎么来就行。是啊，爱有很多种方式，除了语言表达，还有行动和细节。所以不管是否把爱挂在嘴边，只要2个人是相爱的，无论用什么方式，都将会是最好的方式。喜欢吗？你朋友的2副面孔，你不能碰。干嘛？这里边还这么多呢？这是我喜欢的，你不能碰。吃个串串香还护上食了，到最后他吃不动了。这个好吃。他吃不上就让我吃。好吃你吃一下。这是你点的，我点的已经吃完了。家人们，我真是无语啊！每次都这样，吃不了就给我。尝你的。好喝。我也尝你的。不行。你能喝我的，为什么不能喝你的？我不喜欢喝别人喝过的，你要想喝你自己买，别喝我的。这又是什么操作？我都惊呆了。我随便点没了。然非得跟我算清楚，看我怎么治治他。这边账还没结。你没结账吗？我结了，我结我自己的，你不是跟我分清楚吗？个人结个人的呗。看他的小眼神，感觉想要刀了我。到这边。这下感觉到尴尬了吧？把车门锁上，看你怎么办。我开车回家了。不让你开门啊！那凭什么我开车你坐车呀？你要想回家你自己开啊，对吧？赶紧把窗户关上，留他自己在外面反思一下吧。你看他这个恶狠狠的眼神，嘿嘿，我就是不开。哎，爽。